你带着孩子呢，这个月多跑1、3、4次了，次次呢都是感冒咳嗽，而且一感冒生病呢又变瘦了。尤其是现在各种病毒流行，孩子每次呢都咳得满脸通红，鼻子也堵得只能张口呼吸。这种状态呢没完没了，课都呢上不了几天。他老是这样反复的呼吸道感染呢，主要还是因为他的脾胃功能不好，导致他的保护身体的营卫之气不足，所以呢很容易生病。那么呢，在治疗的思路呢就很关键。其一呢，把感冒治好，先分清孩子是风寒还是风热感冒，对症用药。其二呢，让孩子的咳嗽多表现为热咳，还有黄痰，这一般呢是风热感冒。辨证后呢，可以选择小儿感冒宁颗粒这样的中成药，不仅能调理孩子的感冒症状，减轻发热、头痛、咳嗽等不适，而且里面呢还含有焦三酰，相比其他感冒药也很适合这种脾胃不好的孩子。其三呢，顾护脾胃，除了用药呢，平时要注意孩子的饮食，营养摄入要均衡，少吃寒凉的水果。孩子反复感冒咳嗽选对方法很重要。